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抬。他很厉害，他可以转，带回到这酒精味。2位做什么？好，我走了。哦，我刚才剪头发，超短的。同学约在华山，但是因为放空这件事情是违反人性的。来，我们欢迎李鼎导演跟郑健老师，来欢迎他们。我走了，拜拜拜拜。好，午安，2点9分，礼拜天的下午，对，我待会2点半吧，2点半左右要走了，因为跟那个我同学约在华山，他今天有一个讲座之类的吧。好，来泡咖啡。好，本日第一杯。我今天看蛮多美国的 YouTuber， 我平常有在追，像 Casey Neistat， 他有一个朋友叫 Dan， 之前有来台湾，对，那一位我记得他好像澳洲人，他也确诊。那今天影片我看前面的，后面还没看完，对，待会出去在捷运上再来看。然后另外有一个是一个女生哦，叫 Sarah， 我还蛮喜欢看她的影片。她是算女生，然后少数有在拍3C 开箱的。我对她印象很深，是以前几年前，她曾经模仿 Casey Neistat 滑板。这个影片我也还没看，但你可以看到美国的 YouTube 都开始拍这个武汉肺炎的影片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知道美国现在多严重。但我今天还是看到很多年轻人，就是美国年轻人，学校有一些聚会啊，他们一样不在乎。对这个部分，如果他们还没有觉醒，我昨天讲，当他们都知道要戴口罩，出去要提高警觉的时候，疫情才会得到控制。那明天股市，我预估啦，虽然政府有蛮多的利多想要去促进，但是我觉得你可以看到接下来美国很惨了，我们旅游很惨了，然后美国商店都关了，需求降低，然后台湾这边没办法出去旅游，但是台湾的内需市场有可能还可以 hold 着，因为有些人总是要吃嘛，食衣住行这部分总是需要啊。但我觉得股市短时间是不会好的，千万不要去冲短线，反而是用另外一种思维。如果其实我这几天有在想说，我每天在告诉大家股票会跌，不要买。我怎么没有在第一个时间就想到说我去放空指数？对啊，我如果1万多点的时候我去买小台，我前几天还问我老婆说，那个因为我从来没买过指数的期货，我说如果前几天我就开始放空台指的话，哇，跌得越多赚越多啊，对啊。但是因为放空这件事情是违反人性的，所以我在第一时间没想到。从常理去看，短时间不会好，所以我觉得投资真的要保守，对啊。那至于抢粮食、抢卫生纸，有些人觉得说没有啊，他觉得他们拿1包2包，我觉得1包2包那是 OK， 你自己觉得那是因为你生活需要常态性会放个1包2包，我觉得那很正常。但是你如果堆一车，那就离谱啦，那就是不正常的恐慌性囤积啦。那有人在影片下面留言说，你觉得他这样有错吗？他觉得比较不安，他想要多囤一点啊，没有错啊，没有错。
你只要囤在自己家里，你没有拿出去再去做贩售牟利，我不认为你有错了，我只觉得这蠢了。但是那是你的自由了，对，因为每个人想法不一样，那不能勉强。但只是我把我的想法跟你们分享啊。如果你有在看影片的朋友认同我的想法，哦，那很好啊。你都不认同也 OK 啊，反正你们看着好了。我觉得没那么快，甚至有些分析已经把这个武汉肺炎认定为世界大战等级，但是我们的敌人只有一个，是这个这么小到你看不见的病毒。所以这时候世界各国要做的就是合作，就是看谁先研发出疫苗，然后跟世界大家来分享。因为一个国家烂掉了，其他国家是不是都受影响？一开始大家都在笑中国嘛，就没想到跑过去意大利，意大利这次死伤惨重，西班牙，美国也很严重，但是我认为现在还没有停。好，2点20分我准备出门了，对，那待会会拍一些是我印象中应该是李鼎跟于正宪2个去分享声音在创作上面的重要性之类吧，我再跟你们分享。好，这杯喝完。Hello， 好，我在门口了，好吧，来，你好，今天你们2个表演的，对啊，休闲场，对。就是这一次影展的影片。这里可以发验票。好，谢谢。嗨爆了！欢乐爆点，卡兹爆米花。3点53，准备开始。快一点！哇哦！终于看到冰台了。你面前的这一堆胶卷都快死，我们怎么样在他死之前把他的资讯保留下来？好，非常欢迎大家来看那个，我们刚刚看到今年我们的那个第一部神秘场的影片《数电影的人》，讲到是电影的那个国家电影中心修复、拷贝跟典藏，然后后面也有讲到那个一段声音修复的过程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是我们今年的那个第一个那个专题讲座。然后呢，为什么要做这场电影音乐与音效的魔法师讲座呢？起源于是我们从2年前开始呢，我们就会邀了李鼎导演的《憨家》来做一个特别的放映。然后那时候就认识到说，原来于正宪老师跟李鼎导演有做这样合作。那这3年一路从《憨家》到《大旗下》到《乌鸦哨》到今年我们的另外一部神秘场影片《我在台6一》，在台6一，在台6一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我知道于正宪老师非常的用心，然后每次在帮李鼎导演在做这个配乐的时候，几乎是下足了重本，然后好像有点不协请教。眼看是电影圈的人都可以看得出我们下足了重本，那应该就是真的下足了重本。对，来，我们欢迎李鼎导演跟郑健老师，来欢迎他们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好，大家现在其实先可以把手机拿出来，打开你的脸书，哦，然后你输入于正宪3个字，请先加他一下。对，这是他今天最希望得到的。对，大家知道有些人买票只20块钱打于正宪的脸书，然后你就加他。好，然后他现在正好要把在场的这些东西开直播。他要开直播？对，是不是开直播？跟各位宣布一件事，现在你们已经跟全世界同步了。全世界如果现在有看李鼎脸书、跟你的脸书、跟于正宪的脸书，现在这个讲座的直播就出去了。那我跟他这几天的心血就没有白费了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喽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李鼎。
大家好，我是于正宪。那我们知道李鼎导演的第一部电影作品是《爱的发声练习》，就是跟范晓萱嘛。然后接着到不了的地方是跟音乐人 VK 客还有萧敬腾。哇，说真的，接着他们后面要跟你合作，其实压力是蛮大的。他们后面要跟我合作，还是你后面？是我啦，压力真的很大。其实我觉得不会压力大。各位知道吗？就是这几年来，于正宪跟我合作，他对我来说，你在我心中只有4个字。哦，真的。范晓萱还3个字，你是有4个字，你知道是哪4个字吗？哪4个字？我们来看一下大屏幕。一音入魂。哇，你真是太夸了，不知道该说什么好。好，为什么知道各位是一音入魂？因为我跟于正宪的创作啊，过去的3年来，他都是跟我只是拿一个键盘。大家不是有听到音乐跟那些声音吗？于正宪创作完全是拿一个键盘，然后他看着画面，你们所有看到就是他看着画面按下去那个琴键，有的时候是表现是音乐，有的时候是音效，所以他一按下去的时候，我完全就被他催眠了。然后到今年我在台6·1这部片的时候，于正宪跟我已经是把声音设计跟他做的音乐混搭在一起。就是音乐跟每个乐器都可以拆开来，跟音效放在一起去做，这是大家今天可以感受到的。好，那这3年呢，因为我跟李鼎导演就这样设计、声音设计跟音乐设计同时创作。那很多人都会问我一个这样的问题哦，就是说，导演是怎么样跟音乐设计沟通的？那其实对我们来说，其实有很多时候，非常非常多的导演，他们到我面前来的时候，其实他们对自己拍的影片已经有一个视觉上或者是概念上的想法。比方说有哪一些影片或者一些 CD 给你听？是。好，我们来看下一张同一片。可是对我来说呢，其实在这些想法里面，在音乐总监或音乐设计是非常一个混沌的概念。其实我不知道，接下来会发展成什么个样子这样。可是我们的职责就是需要在最短的时间去理解导演的创意，并且把它在混沌的这个资讯里面呢，去做一个可行性，然后做一个创意的发想。我打断一下，你这个说的是，难道你觉得混沌是对你来讲是有些负面的吗？其实并不是哦，因为大家千万不要怕混沌，因为混沌千万不要怕混沌，因为混沌是非常好的。其实就是因为我们不知道接下来会做成什么样子，这个才是原创的可贵。我们必须要去面对它，然后去理解它，并且去尝试它。就是对你来讲，如果今天导演拿了一个影片说，我今天想要做这样，或者是他拿一个 CD 给你听，他这么清晰，对你来讲反而是不 OK 的。你比较希望多一点混沌去踹这件事情。对，所以你遇到了李鼎导演，真的。所以在他跟他合作中，如何把这个混沌的实际转化成音乐音效的可呈现，就是我们要做的。好，我们看下一张。好。那其实李鼎导演在跟我合作的时候，我隐隐约有感觉到，其实他有3个点，那我们都是利用这3个元素去创作的，就是拍子、跟旋律、跟曲风。因为这3个点呢，我才可以跟他放手去尝试，然后去做出各式各样可原创性的音乐音效。你这个就是掉书袋，台下的人都开始傻了哦。那如果人家跟李鼎导演没有学过怎么这些乐理，那怎么查？我觉得我们要示范一下。为什么像你说旋律是让人记住哼唱的记忆点？你打个比方，像什么电影？你说旋律会让人家就会像大家有看过大白鲨吗？大白鲨的。大白鲨是什么声音？噔噔2个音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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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可是我以为这个是音效啊。他后来噔噔噔噔噔噔完了之后，就会再有音乐起来。所以他已经就是说，他一做出来，让人家都记忆到，甚至只要综艺节目有什么水快要洒下来的时候，你就会听到大白鲨这个噔噔噔噔噔噔。对，没有错。所以其实这算是旋律。一个朗朗上口的旋律，甚至可以当做整片电影作品的一个主题。那我问你，像有一个我就很喜欢，比方说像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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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对，龙猫。像宫崎骏的，他就是一定在他的音乐上是很注重这个旋律，而且他甚至把 Totoro 都变成一个音符。没有。那拍子呢？拍子对你来说是什么？对音乐人来讲，拍子对我来讲蛮像一种感觉的。我靠，一种感觉呀！你让我好混沌哦。所以你说平常我们讲的2拍、3拍、4拍，在音乐人里面是一种感觉。那请教一下。现在很多歌都是4拍啊，4拍是什么感觉？那我们现场我就请李鼎来示范一下，你来唱那个妹妹背着洋娃娃，好，好来，这边都
这边人应该没有会唱这个，好像我有点老了。好，我唱。妹，你说4拍是娓娓道来。啊，妹妹背着洋娃娃走到花园。哎，好像真的用4拍唱，好像就觉得好像是在慢慢说妹妹在背的洋娃娃。哎，对，4拍好像就是这样子。有对，有娓娓道来。那2拍呢？2拍有点像行进的感觉。2拍像行进的感觉，你打2拍，我来唱，我唱2拍的。1、2、3、4，这不是4拍吗？好，来1、2、1、2。妹妹背着洋娃娃走到花园来看花，应该是像这个，我跟妹妹去从军了，所以2拍，只要你很多东西变2拍，就会有在走路跟行走的感觉。好，那3拍呢？3拍有点跳舞的感觉了。3拍是怎么打？各位会不会打3拍？好，我来试一个。3拍是非常身体的接触，因为3拍用手不好打，3拍一定是这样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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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啪。好，我们现在大家一起帮我打3拍，我们看看3拍李玲怎么唱妹妹的洋娃娃。来，预备，来，噔恰恰，噔恰恰，噔，打下去哦。妹妹背着洋娃娃走到花园来看花，我觉得有点淫荡的感觉。你一变成3拍，你就觉得好像就拉了那个妹妹，就整个就不一样了。所以就算Toto变成了3拍，也可以很淫荡，也可以很跳舞了，对，很跳舞的感觉，就是很跳舞的感觉。好，那曲风你讲的是音乐的流派，还有乐器的搭配。什么叫音乐的流派？简单的讲，就很像，比方说爵士乐啊。爵士乐大家都知道，就会有什么爵士鼓、灵魂乐啊。灵魂乐就会有黑人的女生哦，所以黑人的声音在灵魂乐里面也算是乐器的一种。对，还有什么呢？总瓜，比方说摇滚就一定会有电吉他。好，你这个就是乱讲。那像现在周杰伦，他有时候又有电吉他，又突然有个黑人这样一起唱的时候，那他这个是他就等于是创了一个新的曲风的意思。没有错，我们借由这3个元素呢，我们可以任意去切入，借由这混沌初期的概念，我们借由这3个部分去混搭，我们可以创造出一个崭新不同的原创的曲风。所以有的时候，每次导演拿给你一些新的 CD， 就算它是不同电影的，可是你如果找到这个三角形，你做出一个三角形的话，你就可能不会是照抄，或者你就有一个这个逻辑。对，我们利用混沌的思考方式去找出原创的可能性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用我们的影片来做示范。我们看下一张，下一张是我跟于正宪第一次创作这个电影的作品。我们再来按下一个按键，轻轻的一按，对，这个叫做憨家。所以声音建构可能不只是在写实跟非写实的空间。这3年我跟于正宪更试验了一件事，我们到底能不能把声音设计跟音乐，让观众在黑盒子里面看的时候，可以感觉到温度，甚至湿度。重机的女孩，第一条上路的公路就是台6-1。最后，谢谢大家，也希望今天大家走出这个影厅的时候，在路上可以算你的2拍，想你的3拍，还有娓娓道来的4拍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哇，我觉得太精彩了，真的好可惜哦。下次我们应该要做一个半小时。我们排练了10几天，每天都到早上4点才睡。我们再度掌声谢谢于正宪跟李颖导演，谢谢带来这么精彩的电影音乐音效魔法师的讲座。好，结束。下个礼拜见。
我把它放我们的年终。这个要不要还他们？啊，这个要啊，你拍了有做纪念就可以了。我等证件。不是开我电厂。没有啊。哦，那你应该跟我讲，我先走。好，所以这是要还你们。你先帮那个什么。好了，我走了。很棒啊，很棒。有录影啊。你说下礼拜去哪？上礼拜这边，然后是4点半看台6一的电影。好，如果有时间我会再来。好啊，我有留票给你啊。真的？好。我有留票给你。重新制作版本，对不对？对。你好。对。你好。Eric。同学啊。我要这样就在拍，对吧？你也认识他？你也认识他？因为年纪差不多。对啊，也是小学同学啊，好巧啊！对啊。来啊，3、2、1 ，OK。希望大家可以稍微理解一下。我走了，拜拜，很棒。好，因为也是你，这样呀？这个是马赛照，画的香皂。好棒哦！谢谢你 ，Eric 的同学。Eric， 你同学啦。我待会把这个剪给他看。好啊，那个。那你们好，谢谢你，拜拜，谢谢你的香皂，拜拜。好巧，Eric 的朋友。谢谢大家安扣，虽然是我自己 Q 的。接下来是我的最后的表演，它叫手绕铃，它是结合溜球加扯铃玩法。它最特别的地方是，它不用棍子去扯，它是用扯铃的尼龙线去拉，所以加速的过程当中其实非常的痛。我手上还有一些伤口，所以待会表演过程当中，如果你看到有红色东西喷出来，恭喜大家见红了。但是我比较担心的是今日风向不太稳定，所以待会如果成功的话，我希望大家可以多给我掌声鼓励，可以吗？谢谢。那万一我失败的话，影片不要上传。没有啦，失败就再一次就好了，不要怕失败，失败是最好的老师。所以8年前导演李安跟我讲过的话，现在鼓励我让我见到现在，并且正替台湾争光。我曾替台湾拿过溜球的金氏世界纪录。好害羞，我自己讲出来。但他已经6年没有人打破他了。好了，待会表演会比较危险，所以第一排小朋友千万不要突然冲上来。好，可以请后面观众我们再靠近点点吗？我们多点空间让后面人可以移动。感谢你们帮我挡一些风，让表演更加安全。然后为了怕万一我这边加一台 GoPro， 万一怎么样的话，我们还有影片可以追究。好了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大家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元庆压轴的手绕铃表演即将开始，我们再次掌声欢迎！好，太棒了，100分，100分，谢谢。好，这是我今天的最后一场表演，感谢大家停下脚步看完这个表演。好了，再次掌声欢迎！好。
我们需要勇气面对失败，所以我可以再一次吗？好，倒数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台湾加油！5点54分，今天很精彩哈。对，好，好，回去了，拜拜。这是杨震，这是福地佑介，这是李一杰，这是风车，这是崔广宇跟李鼎合作的150米的人生可能。